我一直全情投入我喜欢做的事，而香港就是我最想生活的地方。我喜欢香港急速而充实的生活节奏，每当我遨游这个城市的时候，被壮阔海浪和美丽的海岛包围着的时候，我就可以真正放松自己，让我充满力量，无拘无束。香港五光十色的灯光好像永远都不会熄灭，这里是我们生活和享乐的地方，这里是我的香港。